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同样演病娇男，看丁禹兮与肖战、成毅的差别，活该他爆火，太俊了。病娇是当下比较知名的网络词汇，简而言之是一种偏向占有欲的极端思想。很多影视作品里都有具备病娇属性的角色，而演绎这类角色非常考验演员的演技，一不小心就会诠释得不伦不类。在最近热播的新剧《永夜星河》中，丁禹兮就呈现了一个教科书式般的病娇少年。正所谓文无第一，武无第二，再好的演员也难免会被拿出来做比较。娱乐圈演过病娇少年的演员有很多，像肖战、成毅，但是年轻演员中能够超过丁禹兮的其实不多。丁禹兮《永夜星河》，丁禹兮能够出演《永夜星河》这部剧其实充满了戏剧性。原定的男主角其实是陈飞宇，只不过对方因为一些其他原因没能参演。导演组经过综合考虑才拉来丁禹兮救场，没想到做出了最正确的选择。他和木生这个角色的适配度太高了。从剧情来说，《永夜星河》的整体节奏是比较轻松的，是当下年轻人比较喜欢的升级打怪流。别出心裁的是将主人公设定成了虞书欣饰演的林妙妙，以炮灰的角色来展开。丁禹兮饰演的木生在剧中是一个病娇反派，内心戏非常丰富。作为人妖结合的产物，心底潜藏着自卑的情绪，但是表面上还要装作温文尔雅的模样，实则是个手段很辣的角色。丁禹兮对这个角色的理解已经很透彻了，他对一些小细节把控得很到位，哪怕是走路姿势，也尽量符合人物设定，也不会像大多数演员那样痛苦嘶吼，这样就没有病娇的味道了。本剧最值得夸赞的就是丁禹兮的眼神戏，平淡下蕴含着波涛汹涌，连眼角的血丝都是戏，哪怕一句话不说都能让人感觉到他的情绪。难怪电视剧播出以后，他的知名度直接上了一个档次。肖战《陈情令》，《陈情令》改编自小说《魔道祖师》，算是国内耽美文的经典之作，先后被改编成了动漫和电视剧，剧情围绕着双男主魏无羡和蓝忘机而展开。当年电视剧播出之后，肖战和王一博瞬间成为了新晋男神，可见其影响力。其中肖战饰演的魏无羡也是典型的病娇少年，这个角色的身世凄惨，自幼父母离世，过着孤苦伶仃的日子，这些都是成为病娇的条件之一。难得的是，即便自己过得再苦，魏无羡也没有迷失本心，一生都在锄强扶弱。出演电视剧时，肖战已经28岁，算是很成熟的男人，可是依旧能把这样一个充满少年感的角色演绎得淋漓尽致，可见其是下了功夫的。这种少年感不是一般人能演出来的，搞不好就变成油腻男了。魏无羡的出彩之处就在于他的状态变化，面对蓝忘机的活泼开朗，与敌人交手的凌厉，魔道祖师的威风等等，都要在一个人身上得到体现，而肖战演绎得很饱满。要说美中不足的就是剧里的造型太单调，总是穿着一袭黑衣。成毅琉璃，琉璃这部戏应该算是成毅的第一部代表作。雨丝凤这个角色哪怕是几年后的今天还在被人反复提起，可见其魅力有多深。和大多数病娇一样，雨丝凤也有着一段刻骨铭心的经历。她本是天地之子，但是为了救赎战神，不惜放下万年修炼的仙骨，忍受时世的劫难。这一番经历听起来就很坎坷。成毅在剧中的演绎当得起陌生人如玉，公子是无双这句诗。单从容貌上来说，
程毅已经给雨思凤这个角色加了不少分，估计就连原作者都没有想到会有这么符合的演员。不过要说起程毅在剧里面最动人的还是演技，他的一对眸子真的像星星一般深邃，注视着你的时候有几分清冷，又有一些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在里面，即便是戴上面具，也遮掩不住这一双眼睛散发出来的能量。演这部戏的时候，程毅已经30岁，在娱乐圈打拼10年，虽然名气不大，但是演技却愈发成熟，最终凭借着《琉璃》一炮而红。当然不足之处还有不少，比如身材不够健硕，撑不起宽大的衣服，拍打戏的时候有些呆头呆脑。乔振宇雪花女神龙，其实在病娇这个词出现之前，影视圈就有很多该类型的角色，只是当时还没有一种笼统的说法。比如乔振宇在《雪花女神龙》里扮演的欧阳明日，堪称是病娇的巅峰。欧阳明日天生就是残废，只能坐在轮椅上生活，因为这点被父亲残忍的抛弃，后来几经周折才学会了一身的医术。身世的原因让欧阳明日的性情有些孤僻，但其实内心还是充满正义的。这个角色可以说是乔振宇的颜值巅峰，无愧于天涯四美的称号。清秀的外貌，白净的皮肤，眉心一点朱砂痣更体现出神圣的感觉。不说话的时候有一种冰山一般的感觉，拒人于千里之外。这个角色只是男2号，但是在乔振宇的演绎之下，把作为主角的任天也直接秒了。根本没多少人会注意所谓的主角，大家的目光全放在欧阳明日身上了。当年不知道是多少人的意难平。除了这几位之外，还有很多经典的病娇角色，像胡歌在《琅琊榜》中扮演的梅长苏，聂远在《上错花轿嫁对郎》中饰演的齐天磊，都是可以成为模范的神演技。年轻一代的话，丁禹兮的确是个中翘楚。说到底，现在的病娇就几个套路：首先，身世一定要凄惨，没有一段可歌可泣的苦难史，都成不了病娇。当然，最重要的还是颜值，不一定要多帅气，但一定要清秀白净。如若将满脸胡子拉碴、5大3粗的壮汉说成病娇，恐怕会笑掉大牙。